本次再和大家分享一个刚推出不久的一个音乐音效生成软件。它可以通过输入文本或者是视频、图片、音乐等，然后生成新的音乐和音效。软件自动识别输入内容，然后根据内容生成新的音效或者是音乐，非常的智能，非常的强大。我基于当前版本制作了最新版的一键启动整合包。首先将网盘内的软件压缩包下载到本地电脑上，然后将压缩包解压到当前文件夹，然后双击启动软件，启动成功后，软件会自动打开这个外部 UI 界面。这个外部 UI 界面的主要功能就是通过文本还有视频来生成音效和音乐。在这里输入文本描述词需要是英文的，如果英文不好的话，可以用翻译工具进行翻译一下。比如说我们想生成一个狗叫的音效，然后把这个文本复制，然后输入进来，点击生成按钮，生成。在黑色终端窗口里可以看到处理进度。生成完成了。我们来听一下这个合成的效果。效果就是这样的。我们看一下它下面有一些示例的素材，比如说这个文本转音效的，这个是键盘打字的声音，它这个描述词是键盘打字。我们可以点击这个导入，点击导入出现了问题了，我刚才那也可能是浏览器的原因。我们不点导入了，我们就直接手动输入这个描述词，复制一下，然后输入进来，点击生成。我们再听一下它，看看它生成键盘打字的声音什么样。好了，生成完成了，我们听一下。这就是键盘打字音效。下面还可以输入视频，它这个项目里给了一些示例的素材，它这些示例素材都是默认静音的，然后我们以这些示例素材给它增加一些音效试试看看。鼠标单击按住拖进来，点击生成按钮。好了，生成完成了，我们再播放一下看看这个效果。增加上音效了，但是有时候好像就是音画不是太同步的样子。我们再换一个视频试试，换这个试试。把鼠标按住再拖进来，我们把这个描述词给它删掉，看看它能不能自己识别，然后给增加音效。点击生成，生成完成了。我们先看一下这个原来的视频素材，这个是一个静音的一个赛车的一个画面。我们看一下它给增加音效之后的效果。感觉这个增加的很好，它那个就是声音由远及近，然后再声音渐远，效果和这个画面感觉还是挺符合的。所以说它这个效果应该还是有一定的随机性。如果它自己增加的音效这个效果你不是很满意的话，你可以再重新生成一遍。这里没有输入描述词，它这个都是根据软件自动识别画面内容，然后自己进行增加的音效。软件原来默认只能生成10秒的音频，我这里给稍做了一下修改，增加了一下自定义时长的功能。你可以通过设置这个参数来设置最终生成音效的那个时长。这个是采样大小，这个是采样率，最终音频时长就是这个值除以这个值。比如说你要想生成3秒钟的音频的话，那就是3秒钟乘以这个44100等于132300。那这地方就输入132300，这样的话你再生成的话，就是最终结果就是3秒钟。我们可以试一下，我们生成一个鸟叫声试试。我们把这个描述词复制一下，然后填进来，这里再点击生成。这个视频忘了删除了，
我们看一下它这个生成的这个效果。现在我们这地方输入的是鸟叫，这地方这个原来的赛车视频我们没有给删除，它这样就给把这个鸟叫的音效添加到这个视频里面去了。我们听一下这个效果，它就直接给这个视频加了一个鸟叫的音效。由于我们这里设置的时长是3秒钟，所以说它最终生成的就是3秒钟。所以说你要注意，你在生成的时候，你确定好你是要给视频增加音效呢，还是单纯的文本合成音效。它也可以生成音乐，我们来生成一段钢琴曲试试。我们把这个描述词复制一下，然后粘贴进来，把这个视频给它删除掉。我们这个时长我们设置成10秒钟试试。44100，再点击生成，很快生成好了。我们听一下这个钢琴曲。确实是一段钢琴曲，这里面其他参数你可以保持默认就可以。如果你想要深入了解的话，你可以自己调节一下，自己研究一下。软件效果就是这样的。如果有感兴趣的或有需要这个软件的，大家可以自行下载体验一下。还有要注意一下，软件运行路径中不要有非英文字符和空格。你点一下这个路径，里面不要有汉字之类的或空格之类的就可以。还有你在这里上传的视频素材、文件名和路径也不要有非英文字符和空格。